点进宪兵指挥部官网，上面写着系统更新，9月13到9月18实施维护作业。原来这是被骇客攻击了。新俄罗斯骇客组织 NoName057 最近对台湾发起分散式阻断服务攻击，也就是 DDoS。数位发展部也紧急说明，入侵的僵尸电脑开始来进行所谓的攻击。那当然，这个攻击不是只有针对台湾，它是针对刚讲美加还有欧盟的民主国家。这次的网络攻击，有不少公司部门网站都成为了骇客的目标，像是台湾证券交易所主计总处、兆丰金、彰化银行，还有宪兵指挥部等。从10号开始，截至14号，5天的时间，全台45个单位受到影响。数发部就分析，骇客组织针对台湾的网站送入大量的封包，塞住了通讯管道跟服务，才会造成延迟以及停顿。我们就很慎重，所以我们是比照总统大选的成绩来做这一个专案，就是让大家也要注意说是不是有被攻击，那也没什么差别，就平常我们就有防御。先前传出是因为总统赖清德说到中俄领土争议，提及了爱魂条约，亲俄骇客组织不满才会发动攻击，但资安专家就说，这一次骇客网攻是面对民主国家无差别无来由的发动，不只有台湾受到影响。说法部强调，第一时间有掌握讯息，也跟国安单位启动联防体系来应变，将会持续密切讨论，防止再有下一波攻击影响各机关的网站运作。 TVBS 新闻钟嘉南、亮南、黄凯晶 SNG 小组台北仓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